行啊，主播，谢谢吧。嗯，星星啊，你又在用水擦拭你小时候落下来的疤痕了。很丑。傻孩子，你在爸的心里啊，那是最美的了。这说不定啊，这疤痕是你妈为了找你特意留下来的路标呢。这以后啊，别再为那疤痕烦心了。那个坏女人抛下我不说，还给我留下了一个这么丑陋的疤痕，我恨死她。爸，你就是我亲爸，这一辈子我只认你这一个爸。爸，我去上学了。好。赵小仙，你是不是眼瞎呀？子穷归该撞月去，首富邓总家千金抓坏了怎么办？妈，月姐这套制服可是高定版的校服，小五万呢，被你弄成这样。他不快给我们月姐跪下、啊、对不起啊，不是故意的，我可以帮你洗干净。还敢嘴硬、啊、赵小仙，你知不知道我这衣服看洗起来要5000多呢，就你那个瞎子土狗爸爸赔得起吗？我不准你侮辱我爸。一个又老又穷的瞎子，不就侮辱了？怎么样？